不玩个那种带节奏英雄实在是不行，太菜了，根本不知道咋赢游戏。来，他走了，布隆咋没来呢？布隆在那边干嘛呀？미니언들이 산산되었습니다. 不是那盖伦后期猛不猛的问题，那盖伦那么猛，他咋不上比赛呢？上啊，选那不非一般必选吗？这么狠，往前一顶，往前一顶，谁也上不去，多狠呢、啊！后期多猛啊！他也防御天赋。别跟我讨论这盖伦后期猛不猛的问题，你要觉得盖伦狠，那你就去玩去，完了呗。你要感觉这盖伦特别的狠，哎，特别牛逼，那你就拿去上分的。他先死，可以。小赚。还是杀慢了。还是杀慢了。再杀快点，他二级就好杀了。皎月咋不来呢？皎月倒来，我都把他堵住了，你不来了。不能打了，怎么能这么越塔呀？还有个红 buff， 咱越个塔还行，他没有红。
哈哈哈哈。本来鱿鱼这玩意儿呢就不好打啊，挺好，他退线了，我们回家了。我还需要一个死刑的吧，蓝博好端端的不打中单，不打上单，打中单，没个打，傻逼吗？兄弟，打不死，崩了呀，崩了也没办法呀，那咋整啊，那人瞎来了，人家打野来了，我有啥办法啊？出个鞋吧，也不是说对线克制，就难杀一点呗，怎么就对线克制了呢？我是怎么的，是让他单杀了还是咋回事啊？那人打野不来两波我不死了吗？这不很正常吗？还献出个蟹手，游戏让你玩的呀，这真是没劲，真没意思，全是混子。葛洛伊优势这么大，不先出可惜，先他妈给我整个蟹手。赢了等于混着，那优势这么大，出现出蟹手不都可以？不混着是啥呀？
没事，你喜欢降就降吧，拉倒吧。反正主播就是，确实就是丑人，主播说啥都是错的。我是这俄洛伊，我杀一百遍。真他妈的菜！给优势都不会打。上路被军训，又被控线，该怎么打呀？头，那还能怎么打？那确实没法打了，你让人军训还让人控线，那你咋打呀？这把我不管，反正那打野第一他上来送，第二后边他不来，对面来，那就你们谁，你要能谁动你就谁，谁不动就拉倒。为什么五百延迟？我靠！我好不容易要吃一波塔皮，你给我干五百延迟，干什么呀？没事，降下来了。真的，我好不容易吃波塔皮，没有三十分钟，这把不带，我不带去出去的，我不可能出去。我出不去。哎，猴确实太笨了，会玩个刀锋就好了。这鱿鱼真鸡巴菜，我操！这鱿鱼都没有那，都没有那国服白银的厉害。但没办法，打不死。直到对面菜还打不过，对呀，你是恶心不？英雄不行。头他妈！头按乐意头吧。